等群黑衣人走下楼，迅速包围用餐客人。带头男子劈头指着灰衣男，是不是瞪了他一眼？对方一头雾水，满脸疑惑，急忙否认，撇清误会，甚至赶紧倒满一杯清酒赔罪，要大哥息怒。对方竟然不断猛拍他脸颊，像是在教训自家小弟。一旁有人没人敢阻止吭声，但男子气消不了，再一巴掌用力扇下去，仿佛是个动手信号。一旁黑衣男拿起桌上碗弓，用力往他头部狂敲，吓坏店内服务人员。我上完厕所出来，大脸说打到流血，就血一直流，就帮忙处理。一群人悻悻然离开，男子摸着头才发现血流不止，赶紧自行就医，头部皮开肉绽，送医后缝了六针。但究竟是何时惹到黑道大哥？受伤的保镖只是经过门口看了大哥一眼，没想到却成了挑衅，惨遭痛殴。也就是三个。18号晚间，台北知名日本料理老店打人角头，一开始在店外抽烟聊天 ，C 男带着保镖一行人来用餐，两方相遇还打了招呼，却因为多看一眼惹上麻烦。带头男子自称是黑道老大，还呛瞎我叫小麦，让对方一头雾水。但同桌一名男女友人吓得不敢轻举妄动。看起来蛮心疼的啊，会帮他擦，帮耳朵啊、脖子啊，都把他翻开来。退休的黑道大哥住在这边，所以这边常常会有一些装逼的车会在这边停。兄弟客闹事，左邻右舍早就习惯。再看看整群恶煞无理取闹，瞄一眼竟被打爆头，也让受伤顾客不敢再到店内用餐。记者陈子芬、李玉涵台北报道。